家好，我是打呼。今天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口红试色。那这一次的试色呢是 Innisfree 他们的花样绵密唇釉，他们新出的16到20号，台湾好像还没有上市，然后我是找代购买的。那我们就先看试色。好，那大家刚刚都已经看完试色了嘛？那我先从它的味道开始讲。它的味道其实跟1到15号的味道是一样的，因为它们就是同一个系列，只是它们是新出的颜色。对，那如果大家没有买过这个系列的话，可以先去 Innisfree 上面的，不是上面，就他们的柜上闻闻看这一款的味道。它这一款的味道其实我觉得还蛮香的，就是一个糖果味，我自己是可以接受啦。但如果你是对味道比较敏感的话呢，我会建议你先去柜上闻闻看这个味道。它只有在涂的时候会有这个味道，但是你不涂，就现在这个状态，它是完全闻不到味道的。然后它的质地是很滑顺的奶油质地，它一开始上上去嘴巴，呢，它是会有一点像是亮面，但是时间过一下下之后，它就会开始转为雾面的，对。然后它会不会干？其实我觉得，只要你有前一天晚上有擦护唇膏的话，它其实都是不会干的。那它有一个缺点就是，如果我前一天晚上忘记擦护唇膏，然后我隔天起床想要擦这支的话，它会有一点点上色不均匀，就是它这边会感觉很像斑驳，然后就是有颜色没颜色有颜色，所以我觉得那样很丑，这个是我比较在意的一个点。但是如果我前一天晚上睡前有记得擦护唇膏的话，就是完全没有这个问题的。它是会染唇也会转印，我们看，它是会转印的。然后我把这个擦掉，对，它是会染唇的，
所以你在吃完东西的时候，我觉得嘴巴上还是都会有5-6成啦，就是待在嘴巴上。但是它吃完东西，它会先从中间开始掉。我觉得它的16、17、18、19都是有一点偏荧光的。我觉得尤其是16跟18号荧光感比较重，然后20号就是我现在嘴巴上这个颜色，这个颜色是我最没有办法驾驭的颜色。刚刚擦的时候觉得，好像还蛮好看的，对，所以我现在嘴巴上是20号，然后我上一支影片的口红是擦19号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，谢谢大家看完今天的影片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一个喜欢，大家拜拜。